你等一下。是你，谢谢你救了我，你真是个好人。哎呀，我给你带了个好吃的，快吃啊！你的家在哪儿？你的爹娘呢？我的爹娘早死了，我的家早就没了。我的爹娘也不在了。哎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吴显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李尔。李尔。爷爷，天上的星星是什么？那是天上的灯。天上怎么有那么多的灯啊？我数也数不完。是啊，天上的灯本来就是数不完的。我觉得那不是灯。哦，那你觉着是什么呀？是爹娘的眼睛。嫂子的，不行了！嫂子，什么？丹儿，丹儿，丹儿！我的天哪！丹儿，他们在天上看着我长大了没有？为什么爹娘的眼睛只有晚上才出来？为什么会有白天和晚上？倩儿，丹儿，你们看见了吗？你们的儿子长大了。哦，本源先生，您来了。坐。好，老朽不礼了啊。太公，最近没有发生什么事情吧？没有，这10年来，多亏了先生暗中保护，老朽此生无以回报。太公无需客气，此子将来定成大器。谁啊？李尔哥，你又是第一个来，你也是第一个。哪有2个都是第一的道理啊？
你是女孩子的第一个。说好了的，不把我当女孩看的。什么啊？你明明就是女孩子。女孩子扭扭捏捏，胆子又小。你看我哪里像啊？等你长大的话，你的想法就会变回来的。哼，那我就不长大，反正我就要天天和你在一起玩，家里还不管。咱们来这儿可是学习的。哼，你不喜欢和我玩？你听话我就喜欢。李尔哥，嘿，哎呀，听话，别闹。好啦，我帮你擦擦。南风之熏可以解无民之苦，南风之石可以抚无民之财。先生，这首诗写得太好了。什么意思呢？先生，这诗是谁写的呀？是舜帝写的。当舜帝看到春风从南面吹来，就想到南风的轻柔和和暖，可以消除百姓的烦恼。顺应季节的南风，可以让百姓不挨饿呀。先生，那现在南风已经吹来了，为什么陈国的百姓还是那么忧愁，还是那么贫穷呢？因为那是圣人尧舜的时代。难道现在就没有圣人的出现了吗？现在就等你这个大耳朵喽！李尔哥，你将来就做个大官，让百姓们不再受苦。现在也有很多大官，为什么还是战乱不断，百姓苦不堪言？常二他的父亲就是求神的大巫师，年年祭祀，为什么也不见神灵的保佑呢？好，你问得很好，李儿啊，你潜心学习，必成大器。你的问题，不妨大家都来想想。好，今天就到这里。下面这段文章要背熟，要理解透。牧野洋洋，潭东煌煌，寺园蓬蓬，为师上香。好，今天放学了。坐我的马车走吧，我可以把酒坊的小姑娘送回家。去，谁稀罕坐你的马车？走，咱们玩去。走。大伯，这样好了，喝药吧。我来端吧。小心烫啊。知道了。大伯，您身体不舒服，明天给巫师家送礼还是我去吧。对，您在家休息。让他去吧。李辽啊，连一家有事儿，你必须去，这是礼数啊。爷爷，为什么一定要给巫师送礼？巫师和他家里人都那么坏，总是那么假模假式，装神弄鬼的骗人，能不去送礼吗？不行，乡里所有的人，包括族老，都去了。再说，驻颜毕竟是管着咱们乡里的祭祀，
怎么能不去呢？这是礼数啊！爷爷，这礼数也太束缚人了。哎，不许这么说。礼数啊，是祖上传下的，若不遵循，天下就会乱，知道吗？嗯。李了啊，哎，明天早上我喝过药，身体就会缓过来。你们该去就去，我身体好些了，我自己去送，你们就放心吧。啊。大伯，要不这样，干脆让李儿去，他也该见见世面了。不过，你可不许由着性子胡来。知道了。来了，来了，来让我看看。这是我的。好，我给你系上啊。这边好了。好，进去吧。这是你的呀。进去吧。哎，这是我的。好，放着吧。来，这是我孝敬巫师的。你看这都送的什么呀？这进去吧。哎，把家当这是我的。这是什么呀？巫师。这是我的。哎，好。哎呀，这祝大巫师家就是气派呀，每年这过生日就跟过年一样。哼，来，我看看啊。就他们这种人，又是50大寿，能不气派吗？鸭子2只是吧？哎，人跟人没法比呀。哎，你看前面那马大，啊，今天也是50岁生日，不但没人给他送礼物，昨天还到集市上去变卖了家当，为的就是给巫师送礼物呢。是啊，我昨天亲眼看到的。马大还跟我说，如果不给他家送礼，怕祝大巫师降罪他家。哎，不管怎么样，这巫师通着神灵啊，保一家平安要紧啊，是不是？好。来，把这个拿过去。哎，好嘞。哟，小马童啊，越来越可爱了啊！马大，这是你送的？你也太寒酸了吧你打发要饭的呢？哎，你也不看看人家送的什么？这是送到老山参。对呀，老山参嘛，老山参才叫礼物嘛。你送的什么啊？你打发要饭的呢？你也太不把我们祝大巫师放眼里了吧！滚！大人息怒，我送的礼品不多，但这是用我们家里仅有的钱买的，略表心意，还请大人收了吧。马大伯，爹，马大伯，既然人家看不上，还送什么？自古当官不打送礼人。走，咱们走。哟，李儿，你也送礼呢？是来送礼的，但不是送给你们的，是送马大伯的。什么？送给他？对，是送马大伯的。他今天也是50岁生日，没人给他祝寿，相反，他还要给巫师来祝寿，这也太不公平了。哼，公平是什么东西啊？他马大能呼风唤雨、直通天灵吗？笑话，跟咱巫师比。天灵是什么呀？你见过？去过哪儿？马大伯，这礼物是我送给你的，走，我给您送家去。这，别掉。马大伯，别怕，走，咱们走。爹，痛快。丽儿，你小年纪处处和我们作对，看我今天不收拾你！怎么，要打人啊？巫师家的人可不能做坏事，如果你坏事做得越多，就像那磨刀石，磨一层减少一层，你们家的福气就会越来越少的。哎，小子，你还敢咒我你？打他，给我打他！打他！看我今天不揍你！打孩子可真吓人啊！住手！打孩子那么小，懂什么呀？什么事儿吵吵嚷嚷的？师傅，这小子处处跟我们作对，混账东西，怎么能对乡亲这么无礼啊？他可是个孩子，还不退下？是啊，师傅。不好意思，这子清啊是个愣头青，你们不要和他一般见识。本巫师给你们赔礼了。没关系。咱们走。
爹，痛快！哎，这里发生了什么事儿啊？哼，看看你的好乡民吧，再不管管，这天就要翻个个了。哼，走。啊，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啊？哎，那儿有渔网。哇！慢点儿，别给人家扯坏了。哎，你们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不知道。这个就是固定渔网的。哎，对了，你们会捕鱼吗？不会。老爷爷，你这是干嘛呀？是准备捕鱼吗？老爷爷是在晒网。都不对，我钉这个桩子，是为了不让河水把我的渔船冲走。这暴风雨就要来了。这天这么晴，怎么会有暴风雨呢？我说的是今夜，明白吗？老爷爷，请你指教。你看见那个云朵了吗？那就是雨云，你看它多漂亮。可是看它的模样、颜色还有走向，都预示着暴风雨要来了。云往南，水飘船。你们再看看树上的小蚂蚁，还有那些小动物，它们都忙着往高处搬家呢。看来啊，这大水是来势汹汹了。爷爷，你是怎么知道这种天象的？哎呦，我呀，祖祖辈辈都在这河边生活，看见了今天的云彩，就知道明天的天气了。还有那些小动物，我一看见它们，就能判断出明天的天气好坏。那些小生灵比人都聪明啊，他们都知道天命难抗啊。可是我有的亲人却不相信，到头来还是难逃厄运呐。老爷爷，你怎么不把这么重要的天象告诉乡亲们呢？嗨，他们只相信巫师的占卜，我呢，只是个糟老头子呀。谢谢爷爷，小子受教了。这娃子真有点意思。我再告诉你个小秘密，这大水之后必有瘟疫。看见我屋前那石磨底下的小草了吗？你可千万别小看它，那可是救命的宝贝呀！记住了。谢谢爷爷，学生记住了。哈哈哈哈！好。你说，李尔这回得罪了驻颜，他会不会找李尔的麻烦啊？我觉得会。哎呦，你说李尔这孩子，得罪谁不好，偏偏得罪那个连李正祖老都让他3分的驻颜。是啊。娘，怕什么？我看那个巫师要敢对我的李尔哥怎么样，我就……哎，小孩子别乱说。娘，快收拾，天要下大雨。哎呦。这孩子净在这胡说啊！这么好的天，下大雨啊？是真的。大娘大伯，是的，是真的。今天有暴风雨，你们赶紧做好防范，我还要跟大伙说一声呢。来，先喝口水。哼，你们不相信就算了，我自己收拾去。哎，这孩子。今天10有89会有暴风雨，我要通知村里乡亲们一声，免得受灾了。我先走了。哎，你说这俩傻孩子，这真的假的呀？哎，咱们这小本买卖，宁可信其有，也不能疏忽大意。来，赶紧收拾一下吧。啊，收拾吧。
师傅，师傅，什么事？李尔那小子搅了你那50大寿，咱可不能咽下这口恶气。闭嘴！我刚刚算过了一卦，怎么样，师傅？此子不除，我们日后必将大祸临头。另外，师傅跟你说的话，你可记住了。遇事要稳重，在大庭广众之下要镇定，不可激起民愤，要在曲人里待下去，凡事谋后而定。知道了，师傅。另外，1年1次的祭祀大典马上就要到了，我们要好好的谋划谋划。爹，爹，李尔那小子又发疯了，在村里狂喊着今夜暴雨成灾。胡说八道！我不发话，谁能相信这个小毛孩子呀？师傅，莫非那小子想跟咱们抢饭碗不成？哼，今夜的天象，不管他说的对还是不对，都是收拾他的好机会。乡亲，今天夜里有暴风雨，大家一定要做提防。瞎说什么呀？乡亲们，今天夜里有暴风雨，大家一定要做提防。啊！哎呀，咱们这儿一直都是下小雨，不会有什么大雨下的啊！走走走，回去吧，回去吧，回去吧啊！不会下大雨的啊！走走走，去吧。哎呀！乡亲们，乡亲们，今夜有暴风雨，大家一定要做提防呀！乡亲们，今天晚上有暴风雨，大家一定要做提防。走走走，走吧，小孩子别乱说，快走吧。乡亲们，今天晚上有暴风雨，大家一定要做提防。我说李尔啊，你是不是说胡话呀？这天怎么会下暴风雨呢？对，今天晚上会有的。哎，别听他的，走走走。乡亲们，今天夜里会有暴风雨，大家一定要做好提防。哎，这哪有什么暴风雨啊，净瞎说。哎呀！乡亲们，今天夜里会有暴风雨，大家一定要做好提防。乡亲们，今天夜里会有暴风雨，大家一定要做好提防。李尔，李尔，哎呦，李尔啊，你跑哪儿去了？爷爷，哎呀，我把全村都跑遍了，真累。你说说你啊，你现在是越来越野，一大早出去，这都什么时辰了，还不回家啊？哎，对了，还有一家。你站住！你这孩子呀，我让你去给巫师送礼，你给我惹出这么大的娄子来，满村里嚷嚷什么暴风骤雨要来。弄得村子里鸡飞狗跳的，这暴风骤雨在哪儿呢？今天回家我非得揍你不可！哎，爷爷，你先别忙着打我呀！你说，我先把院子里晾的衣服给收下来。好在咱家地势高，那也得收拾一下吧。你呀，你是越来越会找理由了，是不是？暴风骤雨呢？这满天的星光，这暴风骤雨在哪儿呢？啊！哎呦，这真下雨了！啊，这不，下雨了！快，回家！电铃坏了，走！乡亲们，洪水来了！洪水来了！快跑啊！洪水来了！洪水来了！乡亲们！
神降灾，使曲人里百姓受难，而且还死了好几个人。我们今天提前举行祭祀大典，以消除百姓更大的灾难。今天请李正大人和几位族老前来，就是要商量商量这件大事。祝大巫师无需客气，祭祀大典乃是全村百姓的事儿，有话请讲。首先要修缮一下被洪水冲毁的祭祀神台呀。我们老百姓哪有这种能力去修缮神台的？我们自己家的事情都忙不过来。没有祭祀的场所，我怎能帮助大家呢？没有祭台，我又怎么能和天神通灵呢？我看这件事儿啊，咱们这样，先由各家呢拿出一些木料来，咱们再在村口呢大神树旁边搭建一个临时神台。等这次祭祀大典结束之后呢，再由大伙儿啊重新好好的翻修这个神台。好，那可不行，这怎么行啊？这个怎么不行啊？就这样，督造的事情就由族长费心了。好，那这祭祀大典的祭品应该怎么办呢？那就按往年的规矩，每家多加一份，猪羊各1只，鸡鸭5只。这个粮食就适当。刚遭了这么大的灾，老百姓连饭都吃不饱，拿什么准备这些祭品呢？是啊，多了吧？祝大巫师，今年能否通融通融？关于祭品，能不能少要一些啊？哼，通融？怎么通融？我这可是为了大家好，大家嘴上省点，才能让神灵高兴，才能确保一方平安。否则天神迁怒，群里必将遭受更大的灾难。难道这次大灾死的人还不够多吗？是，这死了多少人了？我看还是让百姓去办理这件事吧。另外，今年祭祀大典祖先的替身就由李太公的孙子李耳担任，李正大人只要通告他们就行了。这件事儿，我还是先问问李太公吧。哼，李正大人，我看你还不知道事情的严重性吗？这次李耳能在大灾来临之际，提前告诉大家，这完全是本巫师的旨意，减少损失，替天行旨，所以他是最好的人选。对不会像前年一样把孩子扔进河里祭神吧？不会，一切要看神灵的旨意。不过，关于祭品的事儿，还是请祝大巫师通融通融。今年能否减少一些？哼，绝对不行。对，不行。啊，这此前暴雨成灾，大人们忙着修复家园，我们的课可不能停下。木叶洋洋，潭东黄，四源蓬，为师上香。木叶洋洋，潭东黄，四源蓬，为师上香。好，今天就到这里。下面我再考你们2道题，看你们谁答得好。第一题：为什么无论什么人路过故乡都要下车呢？第二题：人从大树底下路过，为什么要弯腰低头？好，谁来回答？我。好，你先说。第一个问题，因为人路过故乡要回家去看一看，所以必须下车。那第二题呢？人走过大树底下都要低头，因为树上有鸟，他怕鸟屎掉进自己的嘴里。大家还有什么不同的答案呢？好，李尔，你来说说。人到故乡都要下车，是因为人不能忘记故乡，
人不能忘本。第二题，村前老树就像老人，人从大树下经过都要弯腰低头，说明要尊敬老人。丽儿，你自到学堂以来，刻苦学习，聪明过人。曲仁里这次受洪灾严重，听说是里尔事先通报了乡亲们，减少了很多损失。德行一致，甚为难得呀！你给为师我很多的惊喜呀！李二哥，你真棒，连先生都对你赞叹不已呢。马头，你听懂了吗？刚开始还听懂那么一点，到后来讲什么就听不懂了。还算你老实。是，你敢笑我？谁像你啊？上课都盯着李二哥，先生的棍子都快敲到你头了。你找死啊！哎，你们知道吗？我听我爷爷说，驻演大巫师的村子大会上点名让李二哥做先祖替身，他肯定没安什么好心。就是，听说前年王妈家的孩子被选去当替身，因为在祭祀大典上不听驻演巫师的话，结果在大典结束之后被扔进巫河里，祭河神淹死了。要不我去求李爷爷，绝不让你去。哼哼，这可是拆穿巫师把戏的好机会，我哪能放弃？什么狗屁机会？你非要把我们急死，不许去！就是不去。放心，我自有对策。不过，别婆婆妈妈的。不过什么？不过你们得帮我。来，过来，跟你说。动作都麻利点啊！好，那个给我擦干净了，一会儿把那个祭品摆上。哎，好。你那个火盆快点，快点！这边的动作也要快点。哎，好嘞。行，刚刚放上去了。哎，那边还有。哎，大把那个垫子，赶紧放上去啊！赶紧着点儿啊！一会儿师傅就要过来查看了。大家动作都快点儿，这边快点儿，叫你把那个火盆放好，赶紧的，都动起来，动起来！师傅要是来了，生气了，我也很生气，所以晚上你们可就有受的了。丽儿啊，上次暴风雨的事情，是爷爷错怪你了，啊。可是这一次。要不是你自己愿意，爷爷我说什么都不会让你去的。哎，要知道，那个驻颜，他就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哎，他早就憋着要陷害你啊。爷爷，现今陈国沦为楚国的附庸，举国上下巫师当道。我不相信他们那一套，这是一次机会，可以当众拆穿巫师他们的骗人的把戏。不行，求求爷爷，一定让我去！我的孙儿，我对着你父母的在天之灵，我发过誓啊，我不能让你有半点闪失啊！爷爷放心，孙儿自有办法。哎，行了，起来说话。行吧。孙儿，一定要小心啊！千万不要让那个驻颜抓到你的把柄。到那儿以后，要听驻颜的指挥，可不能乱动，啊！乱动了就破了祭祀的规矩，你知道吗？哎，你小子听见没有？看，爷爷、辽叔，你们放心吧，我知道该怎么做。好。我在你的衣服里放了一个口袋，
吃不完的祭品，就全装进去。记住了，千万不能让巫师他们发现了。嗯。哎，你教孩子什么呢你？先祖出，去吧。慢点儿。绳子，你去捡那边，我捡这边。开始了。恭迎先祖。 时辰已到，请先祖下轿。时辰已到，请先祖下轿。 灵儿，灵儿，灵儿。